恭喜全红婵收官回国后收振奋好消息，恭喜全爸爸终于圆梦了。大家好，欢迎收看本期视频，我是阿三。众所周知，那么最近呢，全红婵呢在世锦赛取得了非常不错的成绩，最终呢以两金一银的成绩呢完成了自己世锦赛的首秀。那么可以说啊，全红婵能够取得这样的一个好成绩呢，真的是非常的不容易的。因为我们刚刚也提到这一点，就是说呢，全红婵这一次是首次参加世锦赛，所以呢第一次来到这个陌生的环境能够取得如此优异的成绩呢，真的是非常了不起，也证明了他这一段时间的辛苦付出呢是没有白费的。而对于全红婵来说啊，在帮助中国队呢取得了两金一银的超好成绩之后呢，也为我们中国队最终登顶金牌榜呢去出了一份力。所以可以说这一次啊，全红婵呢真的是立了大功了。那么接下来呢，其实回国之后的话，想必对于我们中国跳水队而言呢，这么在内部啊，对于我们这些表现优秀的运动员呢，应该也都会有相关的一些表扬和鼓励。啊，当然对于全红婵呢而言的话，其实啊，除了这一次帮助我们国家队呢拿到更多的一些荣誉和奖牌之外的话，实际上呢，在他回国收官的过程当中呢，其实也收到了一个振奋好消息，对他家里人圆梦而言呢，也是一个非常振奋的好消息。目前呢，在全红婵拿到了两金一银的超好成绩之后啊，那么媒体呢也是官宣了最新这一次世锦赛的奖金的安排。那么从目前的一个奖金安排来看，我们可以了解到的话啊，全红婵呢这一次啊，如果说单人获得金牌呢，将能够获得20,000美元；如果是银牌呢，第二名则是10,000美元。那么按照目前全红婵获得的一个最好成绩来看的话，如果说是双人项目呢，则是这个奖金需要摊分。那么如此算下来啊，那么全红婵这一次大概呢获得的一个奖金折合成人民币呢是已经超过了20万。所以可以说啊，这笔奖金随着啊媒体的一个报道分析传出来之后呢，那么其实对于全红婵而言呢，无疑是一个重大的鼓励。因为大家也知道，本身全红婵她的家里的话经济条件是非常的一般，尤其在东京奥运会之前呢，她的妈妈的话身体出现状况的话，整体的一个情况呢也是不是特别的健康。所以当时啊，全红婵拿到奖金之后呢，还想帮她的妈妈呢去治病。那么现在的话，虽然说有了一定的好转，但是对于全红婵而言呢，既然说能够赚到更多的奖金，也是希望能够帮助家里人呢过上更好的生活。尤其在世锦赛开赛之前呢，那么全红婵接受采访的时候，还想帮全爸爸，也就是他的家里人呢，去改善住房的一个条件。所以现在随着这个20多万的奖金传出来之后呢，对于全红婵而言呢，无疑是个振奋的好消息。他接下来呢，能够拿这笔奖金呢，去改善他的家人的住宿环境，那么让家里呢能够去重新修建房子。所以可以说，对于全爸爸而言呢，他的女儿如此争气的话，这一下子呢，也能够圆梦，帮助乡下的房子呢，来一个大改建了。毕竟我们也知道，其实啊，全红婵家里的话，虽然说现在呢也是有一个很好的一个条件，慢慢的在改善生活，但是目前呢，看他的家里的一个住宿环境呢，基本上就是一个一楼的小平房。所以接下来如果说能够进行一个改建，进一步去修缮，有一个更好的住宿环境的话，那么对于他的家里人来说呢，整体的一个情况也会有所好转。那么将来对于全红婵而言，他也能够更加放心了，在国家队参加训练。所以在这里呢，我们要恭喜一下全红婵，也要恭喜一下她的家人。通过全红婵呢这个非常好的一个姑娘的努力呢，终于是一步一步实现梦想，也能够呢去不断的去改善她的家里人的生活。我觉得全红婵呢，她的整体奋斗史的话，也给了我们很多很多的一些普通的孩子呢一个很好的榜样。其实接下来大家只要通过努力呢，像她这样学习的话，将来呢也能够争取学有所成，争取为国争光的同时，也能够给家里人呢带来更加幸福的生活。好了，本期视频就聊到这里，我们下期继续开心聊球，拜拜。